为什么要在士拿平原建立巴别帝国？我相信很可能是因为大家在这里发现史前文明，挖出大洪水前的东西，尤其是与宗教有关的东西，例如占星术，就像中国在三星堆挖出公义那天的文物。圣经记载了亚当的2个儿子赛特和该隐，这2人的子孙分别代表相信上帝的虔诚后裔和不相信上帝的不敬虔后裔。不敬虔的后裔解决了吃和住的问题，创造了文化，发明了眼睛技术，这些东西都是孕育文明的条件。创世纪6章14到4节告诉我们，神的儿子娶人的女儿为妻，生出上古英武有名的人。紧接着第6章第5到第6节的经文说，上帝后悔造人，要用大洪水灭这个世界，然后吩咐挪亚造方舟。大洪水一来，这些该隐的后裔也全死光了。为什么创世纪还要特地去记载谁生了谁？我相信这些该隐的后裔就是族长。由于该隐后裔人口暴增，大家住在一块，家庭发展成家族，家族发展成国家，最后形成一个帝国。那些英武有名的人自然就是这个帝国的君王。可是要如何管理那么多的人口？其中一个使国家维持和平稳定的重要因素就是宗教。可是他们是该隐的子孙，以前该隐所献的祭不获上帝喜悦，该隐的子孙自然不会去拜上帝了。如果你是这个帝国的统治者，你会怎么做？最好的政策就是创造另一个神，或者宣称自己就是神，然后支持进化论，否决神创论。这就是为什么在接下来的经文，圣经如此记载，上帝见人在地上的罪恶很大，众乐思想尽都是恶，上帝就后悔造人，心里忧伤。今天我们的社会有国家刑法和道德标准，刑法规定了什么是恶，禁止你去行；道德规定了什么是善，鼓励你去行。这些国家刑法和道德标准是从哪里来的？都是从圣经来的，都是参考了圣经。如果没有圣经，那么今天我们的国家刑法和社会道德就是另一个样子了。例如，可以买女人回来做老婆，不允许员工恶意讨薪。所以不难想象，大洪水前的社会天天都有偷抢骗拐，国家还可以随时充公你一生的劳碌。大家有怨无处伸，没有人相信上帝，只有以诺与主同行。以诺是谁？他是敬虔的子孙的后裔。圣经里有非常多的对比，例如教会心腹和巴比伦大淫妇，该隐和赛特，以扫和雅各，基督和敌基督等等。圣经也有很多对偶，例如摩西与耶稣，耶利米与耶稣，明亮之星，早晨之子。启示录提到我们要与基督一同作王1000年。然而翻遍圣经所有书卷，你不会发现同样的对比或者对偶。例如某某掌权1000年，只有同一章的经文是说撒旦被捆绑1000年。为什么是1000年而不是其他数目？我相信那是因为在大洪水前，该隐的后裔与堕落天使一同作王1000年。我相信在马土沙拉出生时，就有一个约30岁的人登基称帝，然后执政接近1000年。在他掌权的时候，纵容官僚、资本家、知识分子剥削底层人民，他们永远听不到人民的问题，却听到人民企图造反，然后迅速地把造反的火苗掐断。近1000年的政权就一直固若金汤，整个国家、社会
家庭、学校的制度之弊，诱发人性之恶。最底层的百姓不断武装起义，统治者却用易经、占星术、卜卦、全球定位、大数据等等，一下子就发现是谁在造反，那些造反的人又躲在哪里。你很长寿，又很健康，你不可能病倒然后死掉。可是政府、资本家、精算师所设计的社会机制，却要你辛苦工作，加班加点，却拿很低的薪水，工作量过多，一个人要做3份工，全家才勉强温饱，过上体面生活。你活得很优异，但是你能活到900多岁，请问你要不要这种人生？所以挪亚出世时，他的爸爸说，这个儿子必为我们的操作和手中的劳苦安慰我们。这操作劳苦是因为耶和华诅咒这地。挪亚长大后，上帝叫他建方舟，方舟一建好，大洪水就来，把所有人灭掉，这个政权直接倒台。圣经没有关于这个大洪水前的政权的任何记录，只有一段奇怪的话，神的儿子娶人的女儿。我相信这个政权极有可能不是由人类统治，因为圣经是上帝与人的契约，是给人类看的，当然只记录与人类有关的事情，那些与人类无关的，例如上帝与魔鬼的恩怨情仇，自然就是不必特地写进去。为什么我会相信是一个约30岁的人建立超级政权？因为耶稣约30岁出来传讲天国近了，你们应当悔改。所以那个政权立国969年，加上创始人约30岁，正好就是作王1000年。为什么福音和救赎只给人类，不给魔鬼和堕落天使？因为天上也有民主议会2党制，支持撒旦的政党议员只有1/3，剩下的2/3的天使都是支持耶稣上帝的。彼此有不同的政治理念，魔鬼和堕落天使是不可能接受耶稣的福音的。